父亲住院后，家里只剩兄弟俩，懂事的哥哥扛起照顾弟弟的担子，一日三餐细心做好。好心邻居得知后，问兄弟俩想不想去医院看望父亲，两人连声答应。临出发时，哥哥却转身进屋拿了个盆子。邻居疑惑，哥哥轻声解释，爸爸住院好几天了，拿过去帮他擦擦脸。这份细心瞬间让人心里一暖。到了医院，邻居刚问起大爷的身体，就发现病房里还有个身影，原来是大爷年仅8岁的小儿子，一直留在医院照顾父亲，端尿盆喂饭，样样都做得认真。邻居心疼地问他累不累，小男孩仰着小脸，语气无比坚定，不累，只要爸爸能快点好起来就好。一句话戳中了所有人的泪点。回家路上，哥哥把邻居带来的礼品紧紧抱在怀里，原来他记着一位比自己家更困难的老爷爷，最后把礼品送给了对方。尽管生活给他们出了一道难题，但这些懂事的孩子用爱与责任守护着家人，在困境中成长，用温暖照亮了生活的角落。相信在这份爱的滋养下，他们终将迎来风雨后的彩虹。